那后来也是2020年中信兄弟第一轮指名入团哦。不过职业的表现目前倒是没有特别的这个代表作。中间方向滚地球穿了过去，形成了安打。味全龙队的开路前锋李凯威，在今天比赛个人的第一个打席，也是味全龙队本场比赛首度的一个进攻机会，就先敲出了安打上垒。对这个中间方向的一个滚地球，那当因为天母球场是一个人工草皮哦，所以弹跳的速度也稍微快了一点点，但是要先把专注力放在球场上。不过这个球是没有通过好球带的，面对吉利吉老拱冠，投出了四坏球保送。棒程过来点下去，触及投手下球来处理，传往一垒，压得很低，这是一个好球。季中选秀中信兄弟的第一指名，应该是大一生的身份参加选秀，所以其实现在也才21岁而已。对，哦，这个球结果是刘基宏没有掌握到，挥棒落空，形成了三振，两人出局。对，这个球是一个弗莱西非常聪明的配球哦，因为连续两颗直球哦取得好球数。那至于弗莱西的部分，可能就是等到打击率是2成1，压得蛮低的。哦呦，哇！主审裁判判定这是一个好球，帅好球投进来，所以大师兄直摇头啊。但是他是站着不动，遭到了三振，于谦是化解了危机。